朋友们，下面咱继续讲啊。那么接下来呢，我刚刚呢上了一下网啊，打开了一个网站叫博客园。那在这个地方呢，咱们说到了这个博客园，我简单给大家咱们介绍这个几个咱们将来呢需要经常去浏览的一些技术型的网站，像博客园、CSDN 啊，然后以及像五幺 CTO， 然后还会像一些什么科研中国、GitHub 啊，这些网站呢是需要你去经常去的，上面有很多很多很好的一些代码以及方案都在上面。博客园啊，我在这个地方给大家再写一遍，博客园这是一个，百度一下就知道了， CSDN 这是一个，然后51 CTO 是一个，然后呢开源中国，然后GitHub 对吧，没问题啊，然后还有像这个叫知乎啊，知乎，还有像简书，简书第四个，然后还有一个叫做，还有一个什么网站忘了啊，也是一个技术性的，叫忘了啊，什么时候想到什么时候再说吧。简而言之，我告诉你这些东西是有什么用的呢？你作为一个技术型的开发人员，如果你连这些最基本的一些技术型的博客论坛都不知道，人家就会问你，你哪来的经验？你懂我意思了吗？啊，就这个道理。咱们在这个地方学习了，同学们，你的经验是在丰富的，对吧？当你去跟别人说我会什么时候，人家怎么信服呢？你连这些东西都不知道，你人家怎么信服，对不对？那有人说了，东哥，我知道这些东西干什么？因为你在实际开发的时候，你一定会遇到 bug， 遇到 bug 往往就是去这些网站找。你指望百度，百度能给你摆出什么来？百度里边能摆出来的，无非是往这些网站上引而已啊！啊，真正的这些问题怎么解决，基本都是这些东西。除了这一个之外，其他都是中国的。啊，这个是国外的啊，世界都可以直接用的，但是有的时候需要翻墙，嗯，翻不翻你呢，就是归你了啊，给他。直白的说，同学们啊，你可以自己建一些博客，建一些什么东西的，你自己去选啊，都可以去写东西。那么我现在呢，就打开了这个博客园，是干什么呢？难道是为了推销博客园吗？一点关系都没有。想干什么呢？我已经登录了，点开看账，我的鼠标这个位置。然后呢，我点一下我的账户进去，大家可以看。这个地方是不是可以进行我的一个相关信息，是不是一个修改了吧？比方说修改我的头像呀，修改这些东西。比方说，据听，我接下来我点一下修改我的头像，是不是打开了个页面？请问同学们，在这个页面里边，是不是我进行一定的操作了吧？我是返回，是不是返到这儿去啊？再返到这儿去，然后再返回到这儿来。那么同学们，在这个地方，我想要给大家最终想要说什么呢？咱们迷你外部框架已经实现了查询，早就实现了。今天咱们实现了增和删，对吧？还有一个改没做。即增删改查，还有改没查啊，改没做。那么接下来我要带着咱们大家干什么？就是去做一下修改。先别忙着走，同伴，你先想一想修改的流程应该是什么。我点开一个页面，这是我的信息。我修改的时候，我比方说我就以这个为例，我点开它的时候，是不是会打开一个新的页面？在这个页面里边会出现一些我的信息，然后我一去点一些其他东西，请问是不是我的信息就修改了吧？言外之意，我要告诉大家一个什么道理呢？当你去修改东西的时候，实际上是打开另外一个新页面，在这个新页面里边你改上名，改上一些其他东西，那么将来这个事就解了。这是我告诉你的事情啊。你的 QQ 空间，你的甚至其他的这个邮箱，你点设置或者点什么东西，一定会打开页面，这个页面里边你想改什么，一点是不是又会打开另外一些资料了吧？修改这些东西，你把这个道理明白就可以了。那么接下来咱们要干什么呢？来去做修改这个功能。同学们，修改的大体的流程我刚刚给大家演示了一遍，是否也就意味着当我点修改那个按钮的时候，应该是不是出现一个页面，这个新页面里边输上你新的信息，你去点确定，是不是就保存了吧？那么copy 03 04 04，然后呢04这个地方呢就叫做修改啊，股票的备注信息，这个全角和半角怎么又开了啊，给改一下搜狗里边杠二，03 03 copy 03，然后04
杠修改股票信息杠二。好了，我已经复制了一份，并且已经成功的进入到第四个版本了。接下来的目的，同学们，咱们先把服务器运起来。我给大家演示一个现象啊，先把服务器运起来。当你去点刷新的时候，这个地方不是有个个人中心吗？咱们的添加实现了，查询实现了，删除实现了，是不是修改没实现啊？当我点修改的时候，看会怎么的啊？点修改 ，update 00007的 HTML 没有对应的函数，请问是否也就意味着咱们要请求的这个根本就没有一个正则来匹配，是不是最终就出现了，是不是咱们返回来这个错误的这种提示了吧？没有函数来去做这个事情，同学们，我想要干什么呢？最终的目的，当你点修改按钮的时候，要对它修改，你点删除是立马删，你点添加是立马添，你点修改它不能这么多，应该是让你有个地方，是不是输一些将来的信息吧？所以说当我点这个地方的时候，实际上它会打开一个新的页面，听懂了吗？请问它要打开的页面是 update 这个样子的，那么是否意味着咱们的 VIM 然后 Dynamic Mini Web 框架里边是不是还得再做一个东西啊？是吧，还得再做一个东西，请问做什么呢？你猜猜吧。你请求的是，注意了，咱们这个地方咱们已经是不是支持正则了吧，原则上啊，请求的是 update 然后反斜杠 d 加反斜杠点 html 可以吧？如果你要是请求的是这个，那么接下来我就访问这个函数不就完了吗？你是这个道理吧？那比方说这是 update 啊，就这样啊， so update page page 这是显示啊，我的目的是什么呢？123123显示修改的那个页面。那么请问这个页面里边咱们 return 什么东西，是否意味着这个地方就会看到一个什么的页面，对不对？那么咱们返回个什么样的页面呢？同学们，我那会儿啊在给大家的这个模板里边，那会儿的时候说过，是不是给大家多了一个模板，是不是这个地方是不是有个叫做 update.html 还记得吧？其实是在这个地方有用的啊。好了，那么言外之意就是怎么着呢？打开那个模板呗。那么打开那个模板，咱们原来是不是已经用过很多次的这个流程了吧？那一步做二步修复制，管它呢，复制过去，复到这儿 ，y， 然后跳到这儿，接下来在它下面 p 把这个直接删掉。来，同学们，打开这个模板还对吗？不对了吧？打开谁啊？是不是这个地方？我到底想打开哪个模板？是不是我说了算？我爱打开谁，是不是打开谁啊？我就打开这个模板读取出来，接下来最终的目的是 return 这个模板，对不对？好了，同学们看着我呢，大 V 选中这坨剪掉不要了，够简洁吧？啥意思？打开模板返回，就这么点事。来点斜杠刷新，他说了什么？So update 配置的需要，你就猜，你别看现在，你就猜，看到了这个东西，你猜是什么问题？他说了这个函数，同学们，你要明白，这是咱们刚刚加了个函数，是不是出现了？不加这个函数是没这问题啊。哦，加上那个函数，他说了有一个没有参数，但是你给了他一个，哎，哦，突然想起来了，当咱们定义完了这个东西的时候，是不是相当于这里边默认有一个来接收他那个，是正则表达式那个处理的结果那个对象呀？懂，以后要根据现象去猜啊，猜完之后就解了，显示了吗？点这个，我把它抹掉，不要了啊。个人中心，我点修改，注意了，我看修改的是谁呢？修改的是0007，大家看，修改的确实007啊。然后我点修改，修改的是00059，也没错，修改的是这个，是不是也没错吧？但是我就比较纳闷，你显示这个页面，这是什么东西？同学们是不是也猜的差不多了吧？好像这个地方应该替换成，你想嘛，它原来有这个描述，你接下来修改的时候难道直接不显示了吗？是不是应该原来有什么描述就在这个地方出现什么描述，你至于改是不是在这原来基础上是不是改吧？那将来从它的这个名字上当然猜得出来了，这个地方要写 code， 叫股票代码，而这个地方
是不是写上将来咱们原有的备注信息了吧？就是这个道理，同学们。那么接下来开始咱们怎么做啊？那么是不是要替换这个东西？是不是要替换这个东西啊？请问是否也就意味着咱们应该的处理方案在这个地方是把咱们刚刚剪贴的那些东西 P 再拿过来，是不是应该还得要这些东西了吗？删不要了，咱全删掉，咱们为了简洁啊，先连接数据库，接下来查询东西，请问他们查什么？就是这个地方应该显示什么？你给他的是股票的代码，这个地方显示股票代码，那直接显示就没问题了。那这个地方显示什么？你给的是股票代码 select info， 你给的是股票代码，接下来咱们那个表里边只有什么，咱们另外 focus 表里边是不是有备注信息啊？应该是你给他股票代码，他找到这个值，把这个值拿过来和他对应，取出这个东西来，请问是不是就结束了吧？对啊，不就这个道理吗？那接下来咱们这个 circle 语句应该怎么做呢？咱们验证一下吧，咱们最终是要的是谁？咱们最终是不是只要这么一个东西啊？那么 select i， 比方说 f 点 note 下划线 info， 然后 from focus as f， 然后呢 inner join， 然后是 info， 然后 as i。on i 点 id 等于 f 点 info id， 是吧？这不全出来了吗？那么后边是不是还得写那个 where 吧？没有 where 不就全出来了啊？ w h e r e 啊 where， 然后谁呢？ i 点 code 等于啊00007，这就出来了吧？查出来是空的，前面意味着什么的？没有啊，对，没有。那么咱查一查这个，这个是谁的？这个是二的，二的是谁的呢？找找，000036，来000036的啊，36，请问是不是出来了吧？给你一只股票，咱们最终要的是这个 note info 啊，这个 note info， 来把它选中，回到这边来，请问咱们这个 circle 语句放在这 ，SQL 123123。右击 P 粘贴，好了，这个地方咱就给它改成百分 F。请问同学们，咱们这个地方是不是就变成了什么 circle， 然后一个圆朵或者是一个列表都可以。这个地方写什么呢？写 stoke 下划线 code 吧。哎 ，stoke code 有吗？没有，所以说咱们这个地方怎么着，同学们？如果你要是这个正则的话，你将来取这个东西是不是很难取啊？所以说。是不是加上分组？是不是将来我想取这个，是不是就很简单了吧？那这个位置就是 stoke 下划线 code 等于 RET 点 group 一，是不是就取出股票代码来吧？好了，这个地方加上一个说明啊，加上一个说明一啊，获取股票代码，然后这个是干什么呢？二打开模板，然后。三，根据股票代码查询相关的备注信息。如果要是查得出来，同学们，咱们就显示。请问你觉得查不出来怎么着？是不是查不出来，是不是也会显示了吧？同学们，明白一点，在这个地方注意了啊！我不想写那么复杂了。如果写的再复杂，会写成什么呢？你判断有没有这只股票。要是没有，你就直接告诉你这股票都没有，你还显示个什么，对不对啊？那么咱们这个地方呢，你完全可以按照咱们原来那个方式去做，即咱们不是刚刚都实现过两次了吗？添加和取消的都这么多了，那么在这个地方咱就默认认为啊，这只股票是有的，听懂我意思了吧？你完全可以把那个功能加上啊，加上这个代码又会更长而已，就是但是呢，逻辑更严格而已，咱就认为股票代码是存在的就可以了啊，存在的可以了。请问同学们，其实不存在，查不出东西来，是不是一个道理啊？不存在这个股票查出来的数据就为空啊，不是一样用吗？啊，一样用。好的吗？那看这，我给了你一个信息啊，我给了你一个信息 ，circle 语句，我给你一个股票代码查，请问查出来之后是不是咱们这个地方用什么了 ？fetch， 是不是用 fetch one 是不是取出来了吧？那取出来之后，请问同学们，咱们要的是什么了？咱们最关心的是不是股票那个里边的
note info 是不是那个描述信息啊？那个描述信息是不是应该在你这个元组里边的第几个元素啊？第零个元素啊？忘了吗？第一个，我只有一个，哥们儿哪来第一个？我写了一个列，我写了一个字，咱不就只有一个吗？是吧？只有一个呀！啊，我这个地方如果写 f 点星的话，那就是一坨，那肯定你得知道它的顺序是第几个。我这个地方只有 fetch one， 而且这个 circle 语句里边是不是这个地方是不是只有一个字段吧？因此这个地方的这个 fetch 零呢，它就是这个信息，啊，它就是这个信息。接我这个地方加上一个说明，获取啊，获取这只啊这个股票对应的备注信息。获取了之后，同学们，接下来这个地方咱们还需要这么多吗？不需要了，三，他们没有模板，只需要过去替换就行了，三三三三三三三，好，同学们，这个也删掉。那么到了这个地方了，请问怎么做？替换谁？咱们根据刚刚咱们看到的现象，我是不是应该替换这个豆串？为了保别出错，直接把它复制过去啊！你别自己写一遍，万一是错了呢？所以说在这个地方。有机粘贴，然后把这个大括号，把这个大括号是不是给它转了吧？我拿的什么东西去替换这个 ？Note info 是不是去替换这个？请问同学们，我替换完之后，咱们看看会变成什么呢？走，运行，刷新，是变成了这个了吧？你查出来是谁，当然是谁喽。来，你点一下，我点这个修改，是这个的，没问题啊。我再点一下个人中心，我点修改。默认就没有，是不是就没有东西啊？所以说这个是对的。来，同学们，回到这个正确的现象，这个替换完了，这个为啥不变？你没替换呀、啊？替了不就完了吗？请问怎么替啊？啊 ？YYP， 然后在这个地方就变成了咱们刚刚看到的那个叫什么？是不是就是只有一个扣的了吧？那么这个地方是谁？是 toggle code， 是不是咱们这个地方刚刚是不是已经获取了吧？把这个直接拿过来替换，我先替换一遍，我得到一个新的字符串，我再对这个新的字符串再替换，我再得到这个新的，把这个最新的返回。请问是不是两次替换之后的东西了吧？来看看啊，走起，刷00036，点这个00059和这个地方对应，请问都没问题吧？那么只要是这个信息对应了之后，那么咱们接下来干什么呢？是不是在这个地方改啊？改，改完之后是不是要点这个按钮吧？你咋知道这个按钮干什么？你咋知道？你怎么知道？你这么神啊？你能猜得出来？找到 network 就点它嘛，看它请求的是什么？在这 ，update 一个值又一个值点 html， 啥意思？来，我看着啊，我再来一遍，我这个地方写上123321，我再点修改，看这个 URL， 我点这个按钮的时候，它请求的这个网，你说的这个通通的就是这个网址 URL， 它请求是什么 ？Update 是标记了接下来你要更新。哎，咱们上一次不是也是 update 吗？这个是 code 股票代码，而这个是什么？是不是正好对应了这个地方？而这个地方这个股票代码是不是就对应了？是不是你要修改的是不是两只股票代码了吧？那么也就是说，同学们，我通过 URL 里边现在传了两部分值，两个参数的就来了，就是为了让你看到两个参数怎么做。请问同学们，我明明有 update 的那个正则，为什么此时不对呢？他告诉了我没有对应的函数，为什么没有对应的函数？咱们请求的是一个斜杠一个 update， 一个斜杠一个值，一个斜杠一个值的 html， 对不对？来，你过来看这个是什么？你刚刚写的这个正则，来，他们看着，这个正则能满足那个吗？先是斜杠，是 update 一坨值，接下来还有一个斜杠，还有一坨值，是不是再 html？ 记这个，就做这点事，所以说这个正则对那个正则是不起作用的。那么接下来咱们要干点什么事情了呢？再写一个，没错，再写一个。实际开发就是这样的。显示是一个，修改确认又是另外一个，这是两个。root 呢，在这个地方来写成 r，update，update， 然后接下来斜杠谁呢？括起来
它肯定要是取了，是吧？直接把它括起来，然后又是斜杠，又是括起来，然后反斜杠啊，反斜杠啊，反斜杠点儿定要，请问可以吗？这个意味着啥呀？这个是update 写错了啊 ，update， 首先是 update， 然后是一个值，一个斜杠，又是一个值，然后再是 html， 请问这个是不是就对了吧？如果这个正则成立，那么接下来就干什么了？接下来就这样啊，就是相当于 save 啊 ，save 这个 update 啊 page， 就相当于什么呢？就是相当于 save 这个备注信息，这个函数名呢随你起啊，一二三四一二三，保存修改的信息，同学们，保存修改的信息是你会怎么做？你问问你自己，你会怎么做？你保存的是哪一只股票的啊？你备注是什么呀？请问你这些对基本的信息是不是都有？在哪有？啊 ？stock 下划线 db 啊这个 code 等于 it 点 group 一 yyp dw 算出这个单词，然后呢，比方说 comment 等于 group 二，行不行？取这个当做股票代码是 group 一，对吧？我取这个当做描述信息或者是备注信息叫 comment， 这是不是也可以啊？那么这两个就有了，有了这两个之后，同学们，咱们接下来应该干什么呀？是不是修改就行了吧？来，同学们，咱们先试一个 circle 语句，咱们试试怎么修改。update， 然后谁呢 ？update focus， 对吧 ？set。这个叫什么？那个字段叫 note info， note 下划线 info， 然后等于是不是一个值啊？这个地方就应该是，比方说啊，哈哈哈哈哈哈哈。那么什么的情况下呢 ？where 谁呢 ？info id 等于谁啊？啊，等于谁？是不是咱们刚刚传进去的股票的那个相当于那个查询结果？是不是应该等于是不是这个哥们的一个结果了吧？select id from info， 然后 where code 等于啊，咱们刚刚传的这股票是多少了？是这个啊，这个000036，同学们，先拿到这个股票代码到这个表 info 表里去找它的 id。找到它的 ID 呢，就过去对它进行 where 判断。如果这个 where 相等的时候，把它的 note info 是不是给它哈哈记，这个给它哈哈呗。谁来个新花？咱们再去查一下。你看它的备注是不是已经变成了它了吧？那么因此这个 circle 语句呢，是完全可以完成咱们的功能了。把它拿过去记，接下来先保存啊。circle 等于一二三一二三，先把这个 circle 放保存起来，否则又丢了。保存起来。同学们，来，先写上%S， 然后这个地方怎么的？%S， 是不是两个%S 吧？那么两个%S， 那么接下来我只要有这个操作数据库的这个方式，把这图拿过来，然后 P 粘贴在这儿。如果你想让这两句在前面的，你就放在它前面。接下来把哪一句删掉？下边这句删掉。先连接获取游标，执行 circle 语句，怎么办？执行的时候，这个地方关键点来了。我这里边有两个%S， 意味着什么？两个呗。那么 stock code 有了，然后还有个叫什么了 ？comment， 是不是这个时候大家有没有发现这个地方写元组的这个过程是不是就来了吧？有可能有多个呀，那么这个地方就可以写多个了。好了，执行。啊？为什么反了？第一个是。评论，所以说咱们应该是、放在前面去，对，没错啊。同学们，下面就不用查了，干什么事 ？C 啊 ，connect 啊，这个对象点 commit， 是不是接下来是不是要提交了吧？只要这里边没出什么错的话，请问最终是不是就是相当于成功了吧？来返回个值，修改成功。同学们，我这个地方写的很简单，我就写了你传过一个股票代码来，传过一个评论来，我接下来是不是把它给它改了？如果要是在真正开发的过程当中，这个地方在咱们之前还要做的东西，做什么呢？判断有没有这只股票，判断你提交过来的数据有没有一些 circle 的注入的东西，
判断判断有没有一些其他的一些病毒，我告诉你这个地方都需要判断啊，病毒也是可以被传上去了啊。好了，来看一看吧，点斜杠走起，刷新，哈哈哈了，走，嘿嘿，走，请求的这个没有对应的函数，哎，为什么还错了呀？啊？他说没有函数，那就说明咱们这个 for 循环并没有匹配到一个合适的，没有匹配到一个合适的，那么核心原因就是正则不合适。哎，正则明明对呀。所以说同学们，咱们第二个这个地方我传的点，如果不是数字，咱们刚刚是嘿嘿，是不是这个地方就不对吧？可以吧？那不就完了吗？走，刷新，点一下，哈哈，成功了，来，给成哈哈了，它默认没有值，嘿嘿嘿，走，是不是这个东西是不是也改了吧？也就是说呢，到现在为止，基本上修改就没有问题了，同学们。不要考虑其他的，你集中注意力，你再去理理这个流程是什么，我都会再强调一遍。当我修改一个东西的时候，切记这个流程是，你点一个按钮，一定是打开一个新页面，在这个新页面里边，它应该是显示之前的信息。你把之前的信息这个框里边的值给它改了之后呢，你再去点某个按钮的时候，它应该是请求的是另外一个 URL， 听懂了吧？另外一个 URL 里边应该想方设法把它的这个股票，就唯一标记的股票代码和它的备注信息，应该想方设法传给这个后边去。你说是不是这个道理啊？因此，点任何的一个按钮，我告诉你，基本上是对应一个功能。嗯，至于这个功能是能看得见一个新页面，还是你点一个功能直接立马就生效的这种，那么这就要去根据你们实际的这个产品经理说了算。产品经理说了，我点这个修改是打开个页面，咱就显示个页面。产品经理说了，我点这个修改的时候，你给我弹一个框。同学们，咱们在某一些网站修改信息的时候，是不是弹的框，而不是打开个新页面了吧？弹的这个框里边出现你的股票，出现你的原来备注，然后这个地方有个修改，有个确定，有个取消，请问可以吧？接下来你一点确定，比方说你点确定这个 OK 这个按钮，把这个值和这个值拿过来，是不是还是要通过 HTTP 协议的方式，是传给 Web 后端？请问接下来这个事是不是就解了吧？这个流程是重要的。啊，这个流程是什么吧？那么接下来咱们大家呢，就花几分钟时间把这个流程咱们得确定确定得理一下。还有一个小问题呢，同学们，我最后给它抛出来，咱们休息之后呢，再去解决这个问题。一个问题什么呢？你写的哈哈哈，看清楚了，没错。我再空格一下的，嘿嘿，我再空格一下，呵呵，都点儿依然不行。这个反斜个 W， 请问是不是解决不了这个空格的问题了吧？或者是解决不了其他的东西？同学们，怎么做呢？啊，这个问题好解是吧？我先把这个解了。我最终想要告诉你的不是这个 bug 啊，还有一个，原来是一试的时候试出来的这个 bug 是吧？写什么？点行，行意味着啥？可不可以没有？那可以啊，当然可以了。好了，走，当然可以没有了啊。来看一下，咱们刷新点修改，我再来一个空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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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二三，是不是成功了吧？哎，这就是我要告诉你的那个。好了，接下来两分钟理理流程，理完了之后想一想这是个什么东西。十分钟之后咱就开始讲解啊。